摩佐罗拉甘洛边境检验查出了含有一级致癌物环氧乙烷，进一步的追查，在市面上更有一批商品正在贩售中，而且已经卖出了1000多盒，至少有750公斤，恐怕都被消费者吃下肚。由于环氧乙烷可能造成血癌、淋巴癌以及神经病变，引起了不少消费者的恐慌。仓库内大批冷冻货品，卫生局人员赶到卖场检验商品，拍照搜证。好事多进口商品这一出包，由自摩佐罗拉甘洛遭到查验，发现含有一级致癌物环氧乙烷。食药署在干嘛？不会只有好事多自己的事情啊？怎么对好事多这么宽容？我们来买，当然就是因为他们验过我们才买嘛。对，那你说买完之后后面又验出这些东西，那这个。全台好事多卖场紧急下架，时间倒推到6月26号，食药署边境查验发现一批甘洛含有致癌物环氧乙烷1.407 ppm， 立刻要求高雄市卫生局启动查验措施，查出另一批效期在7月7号以及7月19号两个时间的甘洛，同样检出1.277 ppm 的环氧乙烷。这批总计输入1344盒，加上230盒全数下架，但1114盒已经卖出，共757.52公斤，可能已经被消费者吃下肚。一般是用风险来喝吧，那以前他都喝隔，所以风险都很低啊，提升到加强抽批是20%到50%。食药署表示，环氧乙烷属于一级致癌物，按照规定应该要零检出。如果民众出现头痛、记忆力减退、麻木、恶心、呕吐四大症状，就得当心。它会增加血癌，就是我们所谓的白血病的风险。在工作当中，每天长期都接触到环氧乙烷，也会有一些神经学方面症状问题。长期接触环氧乙烷，更可能产生血癌、淋巴癌、神经病变等严重后果。对此，好事多目前逐一联系，通知会员办理退货。至于补偿方案，还没有定案。不过，健康的损害恐怕难以弥补。记者周先杰王一提特别报道。